在秀林乡水源地十八号的上午，则是发生了一起溺水意外。经常到这里晨泳的73岁邱姓男子，被附近的泳客发现沉入了水中，于是赶紧的将他救上岸进行 CPR。救护车到场后，随即接手来急救，并且送上了救护车就医，不过仍然回天乏术，宣告不治。花莲秀林的沙巴当溪第二拦沙坝附近，还是有不少民众在溪里面游泳。就在今天早上7点多，一名73岁的邱老先生在溪里晨泳的时候，突然发生溺水事件。虽然被泳客发现拉回岸边，不过送医之后还是回天乏术。怎么不见了？然后呢，有一位叫阿三哥的，他是第一位发现他，不见。之后呢，他就沉到水底去。如果发现他已经溺毙了，溺在水底，我觉得自己要负责啊！我今天来看到河那么大，我就不下去了。我每天都游泳的人，所以自己本来就要有尝试。然后现场我们发现他人员已经被现场人拉起来，然后我们接触患者的时候，患者已经是后卡的状态，已经是没有呼吸心跳。然后我们随即接手持续我们的急救 CPR， 然后给他急救的处置。然后一同将患者拉上救护车送至医院。由于溺毙的邱姓男子是穿着泳裤打赤膊下水，被民众发现的时候已经沉到水底。虽然同行有人将他拖上岸紧急 CPR 抢救，不过因为当地没有手机讯号，还是靠着民众骑脚踏车到溪谷外报警求援。虽然救援单位火速到场接手，不过邱姓男子送医的时候因为呼吸心跳停止太久，急救之后还是宣告不治。由于溺水男子全身没有外伤，警方怀疑可能是因为天气太冷导致心脏不适，才会因此猝死。